架上了辅具，打理的井然有序，像新品一般。东大辅具团队把回收来的环保辅具仔细刷洗，彻底清洁消毒。要给人家就是要最好的，每一个人来我们这边都说我们的都是亮晶晶。东大辅具团队成立之初，靠着一群娘子军打理，凡事尽善尽美，系统化，怎么清消检测流程完整张贴出来，维修的工具按照位置摆放整齐，包括这个货架，就是我们去工厂搬回来，也是一大群女众，然后开货车跟环保站借，对，然后有两位师兄陪我们去。目前团队有30位成员，夫妻档许文宪、张雪慧常年照顾脑性麻痹的儿子。几年前，张雪慧又罹患癌症，残酷命运反而让她明白自己想走的路。以前的那种苦，你会让你再回忆起来，对，所以会更了解别人的苦，对，所以就是都会换位思考。因为我本身是做机械的，那所以我觉得应该可以就是尽一点心力。郭雅婷的女儿同样患有脑性麻痹，几年前在睡梦中辞世，化小爱为大爱。辅具团队成立后，郭雅婷固定来付出。我们去送辅具，如果看到一些已经卧床的，其实我都觉得，对啊，就是在生命里面，如果这时候有人拉他们一把的话，我觉得那种感受是，就对他们来说，他们可能会更有活下来的力量。恭敬地把辅具送给需要的人使用，在付出当中，内心的伤痛慢慢疗愈修复。大爱新闻黄子玲、李月维台中报道。